哎呀，我靠！我去，这一觉睡得太爽了啊！现在太阳都下山了，睡的。在这里连被子都不用盖，因为太阳照在咱那个车厢上，里面特别的暖和。现在太阳能下山了，不应该啊！好像阴天了又，给兄弟们看一下。哎呀！现在还不到3点啊，差不多3点啊，不应该下山啊，可能又被云给遮住了。再把被子给收一收吧，一会儿再下了雨，淋湿了。好嘛，晒了一天啊，这被子，晚上睡觉很舒服了。刚泡了柠檬，给它吃了。今天咱不走了，现在已经3点了。明天再走吧。今天正好休整一下，因为这几天一直在那个山里面。正好今天咱不走，咱把这个车检查一下。因为前2天爬秦岭的时候，不知道是哪里磨的那种异响。兄弟们，你们听咱那个车是什么声音啊？我以前从来没有过这种声音，就感觉哪里磨到了一样，磨的。那什么声音啊？那声音特别奇怪，之前都没有。我看有老铁在评论区给我打说轴承坏了，不知道真的还是假的。那轴承坏应该是这里面这个轴承，我觉得是应该差不多就这个轴承。咱拿千斤顶给它支起来看看是不是这个原因啊。哇，这个还不好放了，支这里。再给它顶起来，也不知道是不是这里的原因，先顶起来看看。应该差不多了。还是感觉挺正常的，也没声音啊。没什么声音啊，老铁们。我觉得这个声音应该属于正常的，你们听。那是什么地方发出的这种声音呢？我记得是一挂跑跑档，反正这种声音就比较大。难道是车底下？还不可能就是放下来有声音，抬上来就没声音嘛？就算如果轴承坏了之后，这样抬起来它还是有毛病。你看这转的还挺丝滑的，根本就没有那种一顿一顿的现象，也没有任何的异响，好像就是从前面发出来声音，就是前轮那个位置
难道是这个是什么？这个叫什么液压减震？是减震的问题吗？减震也不应该啊，减震这不是都感觉挺好的吗？感觉挺新的，不知道哪里的原因，找不到。咱把这个后轮也给它支起来，支起来看看是不是后轮的问题，或者是后桥这里的问题。它正常情况下不可能发出这种异响，但是今天咱起来去吃饭了啊，干什么，好像就没有这种声音了，就只有在清零的时候有这种声音，而且是用爬坡档的时候发出的。那如果这样的话，可能就是这个牙包的问题了，我觉得。牙包，捡起来看看再说吧。应该差不多了，我把手刹给充了。哎，好像也没声音啊。我觉得也是正常的声音了，看看。不行，咱挂个爬坡档试一下吧。反正在清领的时候就是爬坡档有问题。挂上爬坡档试一下。不行，还得转一下，它卡住了好像。好了，挂上爬坡档。我们来转一下。挂上爬坡档就是费劲。感觉也正常，这个声音也挺正常的。老铁们，你们听啊，我把手机放近一点，你们听一下。这不也正常的声音吗？这应该也是正常的声音吧，对吧？只抬起这一个轮子就可以了，我觉得那个轮子就不用抬了吧，因为它两个都是一样的，都是检测这个后牙包电机的，我觉得是正常的，应该没问题。不行的话，咱把那边也给它搞起来试一下。这个轴承我觉得也没问题，它里面这个轴承，放下来了。这个也搞起来。我靠，这边怎么那么低啊？举起来看一下。差不多了。感觉都是正常的，没什么问题，没问题。
那这都正常的，那为什么会发出异响呢？你看，这个轮子没问题，前轮也没问题，那是哪里的声音呢？反正那个声音就是不是正常的声音。刚才我也把这个后视镜给它螺丝已经给它拧紧了，这个后视镜这个螺丝确实是松动了，我给它拧了一下，不知道是不是这个原因。兄弟们，找不到原因，这3个轮子我都给它支起来了，支起来转，不是轴承的问题。如果说轴承的问题，咱支起来，它应该也会发出声音啊，对吧？刚才我把它转轮胎的时候，我感觉这个轴承的这个声音啊，很正常。轴承没问题，然后电机控制器这些没问题的话，其实就没什么大问题，就怕轴承、轮胎了这些东西出了毛病，那就废了。还有一个就是牙包，就那个齿轮包，因为咱这几天啊都是在爬山、爬秦岭，最主要的时候就是挂爬坡档的时候我发现的这个声音就比较响。但是刚才我也支起来后轮之后挂上爬坡档，也转，也是正常的，也没有声音。而且今天上午的时候，咱骑的这个3轮车到这个佛坪县转了好几圈也没有声音也没有之前在秦岭发出的那种异响。反正我就奇怪了，为什么在那里就有这个声音现在就没了，不知道是哪里。先这样吧，凑合着骑。如果说哪天有问题的话，咱再修吧。只要电机控制器还有电瓶这些不出问题的话，其他的问题都是小问题，就算坏了也能坚持。